再见，信义诚品。是24小时的图书馆，台北城的文化记忆，青春奋发，初心不灭。阅读自己，拥抱世界。祝福大家圣诞夜平安快乐，还有新年健康顺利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谢谢，非常感谢我们董事长。有些我发现，敦南店和信义店，其实我们是在主要在面对的是两种不同的世代。那在敦南店，在那样的年代里面，它很多它是对知识的追求。我感觉到信义店就是在我们网络然后资讯普及的这个时代，我觉得信义店对我们读者的意义，它比较是一种知性的陪伴。所以接下来我们会去松烟。对，那松烟我的期待就是它是跨世代的，它是连接户外天光云影的，它是一个自由的，同样的它也会有像之前敦南店，我们至少有10万种书目，所以整个的松烟书店在信义结束之后，也会进行大规模的改装。那会希望就是大家能够再继续到我们的松烟来，延续24小时这样的一个传统。